每年一到夏天，我老婆为了穿上好看的裙子，晚上都会让我给她做这个菜，比水煮的好吃多了。首先将菠菜切成小段，水开加1勺盐和食用油，这是青菜烫出来翠绿不发黑的关键。下入金针菇和胡萝卜，再下入菠菜，烫1分钟捞出来，过一遍凉水，一定要挤干水分。调味只需要加一点这个升级版的酸辣凉拌汁，它里面加了点蒜蓉和辣椒，都是调好味的，别的任何调料都不需要放了。做各种凉拌菜，再也不用瓶瓶罐罐整一大堆了，只需要像我这样简单的拌一拌就可以开吃了，酸辣脆爽。拍上2瓶，整个夏天都够用了。